兰梨呢，在我们的红树林当中，它的叶子最小，但是呢，它的耐盐性是最高哦。在右边闪烁哦 ，right side。兰梨的叶子很特别，叶子的末端它有个凹进去的凹槽，这个叫做倒卵型的叶子。那么它在我们台湾的数量并不多啊，但是在市草湿地这里呢，它的数量上非常的多啊，所以在这边呢，其实我们很容易找到这个兰梨哦。那兰梨呢，我们还给它取一个美美的名字哈，它叫做6月雪啊，因为呢，它这个开花的时间段在每年的5月到7月这个时候。那在6月花开的最茂密，这个时候再来搭船。